家有儿女养子，破童星不红魔咒，终成实力派女演员。2005年，一部儿童情景喜剧《家有儿女》横空出世，瞬间引发收视狂潮。剧中夏雪的扮演者杨子一跃成为炙手可热的小童星。虽然大家都爱杨子，也羡慕她从小就出名，但她在人前有多美，在背后有多惨，她的成名之路并非一帆风顺。杨子的父亲杨云飞是一名消防员。作为一名伟大的消防员，他愿意为国家流血，为女儿的梦想付出一切。杨子从小就有的梦想和其他孩子不一样，教师、科学家和飞行员不是他的梦想，他只想做一个能在银幕上大放异彩的女演员。得知女儿的梦想后，父亲杨云飞决定带着女儿去各个剧组争取出演各种剧的机会，但无论去哪个剧组，他们都像没有人脉、背景和资本的无头苍蝇道，他们无法逃脱被轰出的境地。命运往往眷顾努力的人，杨子和杨云飞终于看到了一线希望，一位导演决定给杨子一个演戏的机会。虽然只演路人甲，但经过杨子的精心演绎，平凡的角色也变得不凡。娱乐圈这么大，从实转到实转，很多导演都认识这么认真又聪明的小姑娘，纷纷向杨子抛出橄榄枝，希望她能进入自己的剧组拍戏。从这些日子到现在已经过去了3年，虽然演过很多小角色，但杨子还是默默无闻。1999年，杨子参演由严小锥执导、冯远征、刘金山主演的电视剧《那么出山》。2002年，杨子主演了由宁静、马景涛主演的大型古装剧《小庄秘史》。有了这两部电视剧的加持，杨子才真正进入了娱乐圈。经过一系列的思想斗争，杨子选择了傻白甜邱莹莹这个角色。虽然这个角色不是他最喜欢的，但他明白演戏不只是凭自己的喜好，适合自己很重要。欢乐颂播出后，杨子知道自己的选择是正确的。他凭借一角活泼可爱、恋爱无脑的邱莹莹一角，赢得了无数粉丝的喜爱，成为了新晋当红女星。有了名气，资源就会源源不断。在接下来的几年里，杨子为观众呈现了精彩的角色，比如电视剧《亲爱的有爱》中的软萌少女，《童年青云志》中的冷美人陆雪琪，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中花神的女儿锦觅霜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杨子不仅是实力派女演员，还是一个老实、直言不讳的好女孩。电视剧《余生，请多指教》宣传中，肖战贴心地为她掀起裙子，却是黑粉。说热，活动结束后，杨子支持肖战，表示肖战是个善良努力的男孩子，绝对不会。大部分以童星出道的演员成年后都会消失，因为童星的气场太耀眼，在花团锦簇中长大，被花团锦簇会让他们迷失自我，无法接受忽视和嘲笑。但杨子不一样，他不骄不躁，稳重稳重。他从来没有把自己当成明星，他只是想一步一步成为一名优秀的演员。不管路上有多少荆棘，他都会勇往直前，只为对得起儿时的憧憬。02，肖战代言多已过期，品牌做法不妥，粉丝拒退。肖战可以说是近2年娱乐圈的焦点，完全不同的角色给观众带来不同的感受。《王牌部队》中机智顽强的顾银叶，《余生》中沉稳深情的顾伟医生，《玉骨遥遥》中刚强隐忍的石影，《玉骨遥遥》中热情奔放的萧春生。那片海，比起很多在古代木偶剧中转圈圈的男演员，肖战算是一个有很多追求的男艺人。他在剧本上有很多选择，但肖战必须挑战和超越他以前的角色。他的眼光很高，也是很多爬虾爱好者喜欢他的原因。因为大家对肖战的喜爱，很多品牌也看到了肖战的商业价值。走出低谷后，肖战疯狂背书杀四方，床上用品、饮料、鞋子、个人护理、手表、鲜花都有肖战的身影。其中不少品牌从未聘请代言人，也从未给予内地艺人最高地位，但肖战自己开创了无数先河，背后是品牌对肖战影响力的肯定。而且爬虾也很厉害，只要是肖战的代言，销量就会腾飞。照大家的话说，反正要用，顺便支持肖战也是好事。不仅本土粉丝实力强大，海外肖战粉丝也在大洋彼岸支持肖战，纷纷晒出名单。有一位可爱的粉丝谈论他的购物经历，从进入商场的那一刻起，他就被肖战的各种人形标志所吸引。逛街的时候，偶然认识了肖战，心情好起来了。
这是唯一的，只有爬虾者知道如何快乐。不过，当晚宴总是离开会场时，肖战的代言也是有时间限制的。比如诺言和肖战的合同即将到期，邀请肖战开直播，在线观看人数一度突破160万，后有相互祝福，好聚好散。然后新代言人去了迪丽热巴，无非就是代言换人的正常状态。不过肖战的牛奶和冰淇淋代言最近都到期了，看来品牌方也不是那么洒脱，网店里还挂着肖战的照片，宣传的时候还不忘带肖战，这让很多粉丝感到不满。本着善聚善散的原则，不少肖战粉丝表示，即使代言到期也不一定会立即结束消费，但品牌知道到期仍用肖战引流，引起不满粉丝之间。此外，新代言人对关注人数也有要求，由于很多虾爬虫不知道肖战代言到期，而且看到店里还有肖战的照片就跟了上去，关注的人数就算下一位代言人了身体。结果很多粉丝不满，成员被撤下并关闭。有粉丝在网上问肖战哪些代言过期了，都说要脱俗，这也说明了一个问题，大家都是先爱肖战，所以选择了品牌方，所以品牌方不应该太任性，反而反感以前的消费者。肖战的代言陆续到期，粉丝们表示会同时下架，就是因为品牌不太正派。还有粉丝不知道肖战的部分代言会结束，被原品牌方诱导关注。为了展现下一位代言人的实力，品牌还是需要及时更新素材，千万不要引起肖战的注意。有些人有疑问，肖战的几个顶级代言都过期了，后期的代言数量会减少吧？